我们这次的滑雪小木屋是个有很多玻璃的地方。哇，还不错。这边是一间双人的、两个人的，那不错，还有个 TV 耶。What do we have over here？ 卫浴。好多门哦。好可爱哦，真的是，真的耶！如果下雪完想要来做一下桑拿，也有东西可以做哦，好棒哦！这间不错，桑拿很加分呢。就在门口进来的厕所，不错哦，很大哦，是一个够很多人站、很多人做饭空间的地方。That's good。哦，这边又有一个门。好像在寻宝哦，这边又是一个房间，也是有一个 TV。美国人家里每一个房间都有 TV， 这是一个游戏机耶。哦，这个好可爱哦，还有个小酒吧写 whisky， 哦，很有时很时尚哎，很 fashion。这个等一下，这个椅子是那种外太空的感觉的椅子耶。舒服的耶，这个地方很酷。走，我们到楼上去。这间也太大了吧！这是主卧室，主卧室有一个自己的壁炉。卫浴，哦，又是一个房间，最后一个房间，哇，好温馨哦，哇，这间很可爱，木头天花板，哦，这边也有一个卫浴，开灯，诶。又是两个马桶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哇，这个也太大了吧！好啦，介绍完啦，滑雪度假小木屋开箱。这次不是只有我们两个，还有14位朋友一起。大家早安。早安。我们要吃什么早餐？哦。已经做好了，再等等热。好高兴哦！停好车子，然后把雪具放来。哦，排队租雪具真的很麻烦，所以还是要跟我们一样，要在自己的家附近的雪店先租好，以后带来这边其实比较方便。那快跟我分享一下为什么要上蜡？因为对板子好，是吗？是。为什么上蜡？保护，然后加上它不会 catch edge， 什么是 catch？ 就比较不会，就是突然抖一下，然后它就是。然后你刚很可爱，快点，快点，我无法面对镜头哎。拿双板有一个很好拿的方式，我们来解释一下，要善用你的杆子，两边套，一个从左边进，一个从右边出。然后把杆子跟杆子中间记得套起来，就可以全部一次提起来，提起来就好拿多了，就不用像他们那样拿在手上很重，很难拿。对，这样子就很方便。走，滑雪。我们到了我们这个 trail 的最顶边了，然后我们刚绿线呢，看有蓝有蓝线，我们可能等下晚点再滑。然后下来这个地方，好美。美国很多小朋友从小就来滑，对，这种是很可爱。美国的大人小孩的运动，人真的都爆炸多。对，滑雪不是只有大人的运动，小孩也超喜欢的。哇，这里好美啊！
跟我上次来的时候果然都不太一样。好漂亮的。对，因为雾蒙蒙的，不错。好，我们准备开滑了。Dash no dash 知道。然后是一个绿线，非常的宽阔。然后很多新手都在这边练习这样子，很就是不错啊，没有滑动员，然后还没有摔倒，还蛮好的一个雪道，因为它够长，然后够宽大，重点是你不会很容易撞到人这样子。好，我可以追究一次了。差点爆盖，好难哦！还好你刚滑很好啊。哦，游泳速度好快，我还不太习惯。哦，没关系啦，走吧，慢慢来，走，去走，我看你滑。跌倒怎么办？跌倒就掉下来了，能够怎么办？OK， 不会啦，滑很好哎、欸，至少你的两个板是平着的，好可怕，很棒，我脚底酸了，哎、欸，才第一趟哎、欸，关键你这个比上次的好滑，对不对？哦、这个真的雪很棒，对，没有冰哎、欸，对，这是真的很棒。嗯、真的很美，而且不会像上次那个，你感觉哦，你好在平地滑，但是这真的是有协助的感觉。这应该算是我们滑到现在今年啦，今年最开心的一次吧。真的，这雪场很棒，超级平，超级有坡度，然后也没什么人，然后雪很蓬松、哦，很好滑，很好练。对，新手很适合来，真的很适合来。好，对，送。哎。Hello, Ariel, Joyce. Yeah. 那个是 Min, 明瑞，然后涛，然后那个软，然后闪选，爱你老婆哎、欸。哦对 ，Ariel 对。还说你要先滑到下面，然后路每个人滑过去。对，也是可以的。来，小伙伴下来了，我来看看我今天的第一号选手是谁哈。Snowboard 都好帅 ，Hello， 啊，哎，啊，反正是高手。哎 ，Hello， 要撞我吗？我都不知道谁是谁了。我 ，Hello， 好，往下滑，好，往下。哇，好帅！这一道好美。对他们长得也好像很高高高高高一样。哎呦！小心！哦，捡到三名同伴。Hello，Hello，
止三名，四名，很多名，五名，还有很多，你都在这边了，对，各位来了，我看到一辆旧黄黄，对，但我刚刚，我们现在来到了山顶，看这个雪，这雪飘的，天哪，我第一次滑雪有遇到这么大的雪，太美丽了。那边路也是很差，就是。视线很差视线差的，对。首先要小心滑，慢滑了，反正你也滑绿线。OK， 我们溜完了，耶、yeah ！实在是太冷了，我们今天溜了几趟？六趟、七趟？四趟，吃饭前四趟。所以大概有。七趟，大概有七趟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开车，等一下要回家泡澡，然后要蒸桑拿。我建议所有人啊，溜完雪以后一定要泡澡。要找有那种按摩，有那种按摩浴缸的 Airbnb。对，上这如果是住很多人那种大的话，应该都会有。对，有按摩浴缸的很舒服。哇，我觉得我们今天溜得很好哎，这算是美东来说。雪况比较好的耶。滑完雪了 ，Terry， 开心吗？滑雪了，打雪仗了，好玩吗？我们真的可以在那边打雪仗可以，我们真的可以在那边打雪仗。他们等下就差不多回来了，因为五点钟，那回来就先先走啊。美女，开心吗？今天好玩吗？好玩。很棒，我觉得小木屋其实是最让我开心的地方。这个小木屋真的还蛮漂亮的，真的，那雪花片片飘，太漂亮了。OK， 走了，走了，回家去泡澡。哇，这雪飘的好慢，好漂亮啊！真的超美的，今年终于看到下雪了，真的。哈哈哎，我们这样真的可以出来做雪人，这个雪够蓬。啊，回来了 ，Hello， 你们怎么早回来？对啊，我都泡完了。哦 ，OK。哟。哟。感觉，我觉得你进步超多哎、欸！真的吗？对啊，你进步超多哎、欸！你这样讲我很开心哎、欸！滑得很好哎、欸！真的假的？你有看到哦、喔？有啊，那也不是一起滑。哇，外面好漂亮哦、喔！蛮过瘾的，蛮过瘾哦。蛮过瘾，今天雪真的。你后来滑的怎么样？觉得？我后来滑的蛮开心的，我是一直到后面很冷，受不了了。是吗？嗯，然后大腿肌一直在跟我尖叫抗议，我就想说算了，该走人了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哦。吃饭。你要从哪里？大厨进展如何？采访一下。先来压炸豆腐。好尴尬。大厨含蓄又害羞的微笑，我们来观察一下豆腐。炸食物就好，不用炸我，可以在后面讲话就好。白豆腐。白豆腐啊。对，白豆腐。可以块块。那种一块块的。对，白豆腐绝对。嗯，你可以先捞一碗。真的假的？我们也有那种白豆腐，但我们都是其他的。你们看哪一家？我是那一家的。棉花。观众的。油炸的不太一样。哎，你们刚刚吃豆腐还好吧？里面是软的吗？对对对。都不想炸得像臭豆腐这么硬会爆。然后这个豆腐也要炸好之后拿起来，让它放凉之后再第二次回炸会比较酥。哇，很多小细节。对，所有菜炸的东西都要回炸。嗯。这第一次会炸熟，第二次都是炸熟。我喜欢有名摄影师帮我照。那是太瘦手了。哈哈哈哈，是我不要打，还是你不要打？
对，GoPro。奇怪，你们不是吃晚餐吃很饱？有不想上相的啊、哦，没关系，头可以不用回来。有点像那个，看得到，好好吃，可以。一定要吃哦，我们应该你们还有第二锅。说什么？还有第二锅，还有第二锅。你们吃，反正一定都会有剩。你看我路长在做什么？胆我要把你学一下。我刚刚听的是说你学一下，不是吗？突然就学一下，我现在有那个 video 流转了。哦，看好，刚才是你说你要学一下，我说他要学一下。你说到我来宾就有证据。不错，你们吃很快，万一我可以再炸一个一锅。哦，好啦，我们现在要走啦，这已经是滑雪的最后一天了，小木屋也都清干净了，准备回家。我们原本要说堆雪人的，结果聊得太开心，吃得太好吃，就忘记有雪人这回事。